桥段。但是如果我们要让所有的工作团队成员知道要做什么的话，那导演或者是特效指导就必须要开始做一些事情了，比如说绘制分镜，然后去确定说哪些东西要做特效，哪些不用。所以我这边要给大家看的一个案例呢是，我的短片里面有一些动画特效的话，我就势必要让很多人知道，我在还没制作之前，这些东西是长什么样子。所以在第7场的分镜，好暗，看有没有办法让它亮一点，有点。无解，现场有办法把灯先关掉一下吗？不是，换成你的画面了。好 ，OK， 看得很清楚了。好，然后来看一下就是这是一张分镜图，然后这张分镜图呢，我稍微讲一下看图说故事，就是我开始用3D 去绘制一些现场的场景，因为在绘制应该说在设计那个分镜之前呢，最好去现场看景那看景后你才知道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铺陈这些镜头，因为里面有一些动画特效的话，势必要先看完景再绘制分镜会比较好所以像我的作品都是真人加3D 动画特效的话，我们就会去做看景的动作。那先让大家看一下制片组当初带我去找的一些景。好，这是在台中的一家hotel， 然后我们就去现场看了一下大概要怎么拍，然后它走廊的风格，它的天花板啊，然后门板大概是长什么样子，我们就去现场稍微看了一下。看完之后就开始回来画分镜了。所以分镜我就开始画，就是有一个警官，然后他拎着一个便当，然后接着他来到这个走廊的某一间房门外，他刷了指纹辨识系统因为 hotel 不可能有指纹辨识系统所以变成这一卡一定要做特效当你有在前期有去做这些规划的话，我相信就是动画特效的一些可能专门在抓预算的人，他们也知道说做这一卡要多少钱然后大概要做到什么事情。好，接着他把门打开，然后便当丢在地上然后里面有一个就是摄影员工，等一下会被男配角给杀死好，接着远景你可以看到就是有一个警官，然后他在门外，也就是刚刚丢便当的那个警官他在那边还在跟里面的人沟通交谈。前景我画了一个像麦当劳的东西可是实际上它是男配角的骇客能力那骇客能力准备要去入侵楼梯间的那个日光灯管会让它变成闪烁。好，接着这个警官觉得怪怪的，因为远景的空间开始有一些灯光的闪烁，他决定就是上前去查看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接着他举枪来到这个楼梯间，他就觉得这楼梯间怪怪的。前景男配角就这样画过。男配角想要用就是手机的程式去控制一些门，然后把门关起来，把警官隔绝在门的另外一侧。警官发现了，然后举枪准备要去喝止男配角，结果男配角就把手举起来，就想说警官看到他手举起来，想说他投降了，所以就没有要进行扣扳机的动作，但是男配角也不理他，就一直往前走。可是前面这2道门因为受到男配角的骇客能力，所以这2道门就关起来。好，结果这个警官就被隔绝在门的另外一侧，因为门被上锁锁死了。接着男配角来到那个他想要刺杀对象的门外，门外有指纹辨识系统，那他的骇客能力出现在门板前，最后门就这样被打开了，他就举枪把里面的人干掉。
好，这个是第7场的戏，而且在我们看完景之后，我就开始去做这个东西。好了，有这些东西之后，我们就可以去评估说，大概要做到什么程度，然后我们可能可以怎么样做，然后让很多人去看到说，那场戏大概是长什么样。所以我接下来放一下那场戏最后拍出来的样子，是不是跟分镜表完全一致？还有就是我们的动画特效最后是怎么样制作的？这是刚刚那一场戏最后执行出来的成果哈，这完全照着分镜走的话，我觉得很好跟一些幕后做特效制作人沟通，以及最后要做到什么样的程度。好，这个案例看完之后呢，我们再稍微的看一下另外一场戏哈，也是一样让大家了解一下怎么样去执行一些动画特效哈。在后面有一场戏啊，是来看一下好，17场戏有一场动画特效是男配角的骇客能力，他已经在有一个办公大楼区安装了一堆定时炸弹，是靠网络去遥控的。所以当他最后启动骇客能力的时候，他的 WiFi 只要连接到那些炸弹，炸弹就会爆炸。那主角的骇客能力最后就想要去阻止对方的骇客的程式码，然后最后也成功阻止了。所以在17场里面，你又看到了一些很莫名其妙的东西，也是正常编剧写不出来的。因为除非那些人很喜欢动画特效，然后你才有办法写出这些奇怪的文字。重点是你要找到一个导演去把这些文字转换成画面。所以再让大家看一下就是我们从文字转化成画面的时候的一些过程因为这些过程真的都是会去影响到整体的预算就是你要怎么做。那我先让大家看一下，就是在我们执行这场戏的时候也是一样，要先做看景的动作。看景时，我想说，如果从空中来拍可能会比较好一点。那我相信现在各位电视台里面应该都有一些小型的空拍机了。其实空拍机有时候拍的画面可以把一些格局给撑大比如说你在介绍场景啦，或者是你想要让大家看到一个可能各个县市的一些比较大的景点，因为在台湾以往空拍比较少被看到那现在有了空拍机之后，你可以让大家用不同的角度来看台湾。有时候人家会觉得，你的格局就在因为莫名其妙被做出来了。然后来看一下，就是我们在最后的
那一场戏的时候，我们也是去做了现场的实地看景，可是我们就直接出动了空拍机。然后因为是比较便宜的空拍机哦，所以飞上去画质没有很好。那时候是挂 GoPro， 然后地点是在中永和。好，这都是一些城市的景点，而且觉得飞上去很好看。所以在我们正式拍摄之前，我们也是一样都会去做这种空拍看景的动作，因为我觉得在你们之后如果要找一些专业的飞手来飞的话，也比较好沟通。那专业飞手每次也都会跟我讲说，之前有遇过很多导演，他们也不知道就是要怎么样在空中运镜，然后就叫他们直升机在上面开始乱飞乱盘旋，就最后拍了一堆东西还是不能用。所以我相信就是前置动作相当的重要，就是不要赶拍，会对所有的剧组会比较好一点点哦。那我们去做了空中的看景之外，我们有去做地面的看景，就是希望说在拍摄的当日能够去让拍摄流程可以更快速，而且因为有分镜表，所以原则上不会去在拍摄当天不会去 delay 到大家的时间，大家可以很快的拍完。那这都是可能因为我是动画导演，所以我们都会在前置期会花很久的时间去做这件事情，可是我们可以用很短的拍摄期把一些事情给拍完。好，这个都是我们现场一些看景照也让大家稍微知道一下。那最后我们当然也是一样，要画分镜表，然后让人家知道说我们那场戏要怎么样做。所以在分镜表里面就开始去画了，就是不好意思，可以帮我把灯关掉吗？这样可能会比较亮一点点。谢谢。好，这个是我刚才在剧本里面描述的，就是男配角的骇客能力，他会从地板下然后穿上来，那他的骇客能力会站起来，然后身上很多触手会伸出去，会连接到一些网络炸弹。当那些网络炸弹准备被连接到的时候，空中会有男主角的骇客程式，然后冲下来，最后把男配角的骇客能力给打爆。好，这个是剧本文字最后转成画面的一个分镜图也是让大家清楚说，如果你要做特效，那我们可以规划总共要几卡大概几秒钟花多少钱。这些事情你只要有规划好的话，其实到时候就不会花到太多的冤枉钱那做动画特效也会很感激你，因为不会做多余的东西最后又被剪掉。所以最后做出来的东西呢，也是一样，就是放给大家看。到不到？好，没问题。自找的去死吧！男配角被射杀，不过那不是重点重点是动画特效的卡数是完全照着分镜图所走的这也都是一些我觉得案例分享，让大家清楚说，前置工作只要有做好，后面的话会很顺。然后要找一个脑袋清楚的，就懂预算的，那他会知道说做这些东西要多少钱，不然的话就是会一直爆预算，然后东西又做不完做不好，然后被台湾的观众干掉。因为台湾的观众自从有了乡民文化之后，大家都很敢在网络上面放炮那不管实名或者是虚名的一个匿名文化，其实大家现在都会在 Facebook 上面乱骂，而且也不怕就是被人家查所以我觉得一些声音可以开始被听到，以往没有这样的界面去了解观众的感受，但是现在有一些网络界面可以知道的时候，我们就要很努力的把一些内容给做好所以今天也是来跟大家分析一下，如果前置可以做好的话，其实后置会少很多的工，然后大家会很感激你。OK，
OK， 所以一开始分析剧本的时候，有一些重要的或者是必要的场次，就觉得说这个东西做出来一定会观众一定会很喜欢，那我们就做，其他的话就不要去弄它。然后在台湾，我必须讲，台湾的动画人很喜欢做角色动画，但是其实做角色动画最花时间，因为你要做很多大量的角色，如果他又有表情，然后又有一些人物动作的话，其实会花掉很多的钱，而且最后效果不会比好莱坞或者是比日本还要好，所以对我来说，就是我的作品很多都是机器人，就是这样，因为机器人他们不会讲话，或者是他们讲话我只要靠配音员就可以了。比较不会有那种动嘴的动作，那这些东西都是当你懂了动画特效制作之后，你知道怎么样省成本而做的一些取舍跟考量。而且机器人也比较容易普遍的被台湾的观众给接受，因为台湾可能已经被变形金刚给洗礼过了，所以看到机器人会讲话，嘴巴只要微微动，他就觉得他超会讲话。可是实际上就是我们有各种方式去骗过台湾的观众。那如果大家之后想要交流如何用动画特效来骗台湾的观众的话，就是我愿意分享一些自己的心得。好，然后钱一定要砸在全片最屌的视觉特效上，而且最好把那一卡给做好因为台湾的观众因为真的就看惯了好莱坞的视觉特效，就是假的都弄得像真的一样，所以钱真的就是把它砸在全片最重要的镜头上面，其他如果能够不做就尽量不要做。好，再来，刚刚要做的一些事情，我也在投影片现在出现这些东西，我刚刚也提到了就是现场看景很重要，如果要做视觉特效的话，那势必一定要去做现场看景。那我个人会比较排除，就是全片或者是有部分的特效全部用全 3D 动画去制作，因为全 3D 动画去制作非常的耗时间我